This is a test of selective attention. Count how many times the players wearing white pass the basketball. How many passes did you count? But did you see the gorilla? 我是布里，每周与你分享一本改变人生的好书。这部影片带你看破大脑的6种错觉，每一种错觉我都准备了非常有趣的小故事，与你分享这些错觉是如何出现的，我们又该如何避免这些错觉。最后，我拍了一部微电影，邀请你一起来玩。你看见了几只大猩猩？我真的超喜欢今天的脚本，让我们开始吧。 刚刚我们没有看见的那只大猩猩，就是第一个日常错觉——注意力错觉。注意力错觉最容易发生在我们没有预期的事情上。很多人开车的时候，不要说滑手机，可能只是在跟朋友讲电话。我不管你是手持还是免持，你就是在 multitasking 多工处理，你就更不容易看见路上的那些大猩猩，因为你没有预期到前方的车会突然急刹，巷口会钻出来一台机车，阿伯会突然穿越大马路。大部分的车祸都是因为不小心啊、没看到啊所导致。 你觉得在刚刚那个传球的影片，大猩猩还不够明显吗？你要知道，我们的眼睛只会看到我们预期想要看到的东西，所以当你知道我们的眼睛很容易漏看掉很多事情之后，你还敢在开车的时候做其他事情吗？我相信正在看这部影片的你，都不希望自己出一场无法挽回的车祸，或是撞死一个人吧？我知道现在气氛有一点严肃，但我也漏看过一只大猩猩。 这样叫人家大猩猩好吗？总而言之，那场车祸我们2个都没有出太大的意外。不过当时我就正在讲电话，在我的记忆中，它完全不在我的照后镜中，即使它很有可能就在里面。所以开车绝对不要使用手机，绝对不要跟副座聊天。如果你想要把所有的专注力放在避免撞到那些大猩猩，最好音乐也不要听。最后，让我们来总结注意力错觉：千万不要相信我们的双眼，因为我们看不见大猩猩。 我刚刚也提到，在我的记忆当中，那个跟我擦撞的机车骑士完全不在我的照后镜中。但这个记忆其实非常不可靠，因为我们的大脑不是记住真实的经过，而是我们看见的经过。不如我们现在就来做一个短期记忆的测试，看着这5个单字，并试着记住它们：休息、做梦、睡眠、哈欠、昏沉。 那在测验的中间，我想要跟你分享一个有关记忆错觉一个非常有趣的实验。心理学家布鲁尔跟崔恩斯把一群人带到一个研究生的办公室，要求他们在那边待30秒，30秒之后再把他们带到另外一个房间里，请他们写下在刚刚的办公室里看到了什么东西。有30%的人有记得看到书，有10%的人有看到档案柜，但事实上，刚刚那个房间里没有一本书，也没有一个档案柜。哦对，还有刚刚那个记忆力错觉的测验嘛。做梦、睡觉、午睡这3个单字有几个有出现在刚刚的单字表里？答案是1个。 做梦，我们的大脑会用最轻松的方式去记住一件事情。对于缺少或是模糊的事情，大脑会生成不存在的假记忆，让这段记忆变得更加完整。你会发现，我们不只会漏看没有预期的东西，大脑还会加入新的东西。好，让我们用一句话总结记忆力错觉：记忆是我们看见的经过，不是真实的经过。 想象你今天肩膀突然很痛，去医院的时候，帮你看病的那个医生讲话支支吾吾的，看起来很没有自信。就算你看到他是这家医院最厉害的医师，你多多少少也会怀疑他的专业，对吧？自信心有2个陷阱，第一个是相信自信就等于有知识。我们遇见陌生人的时候，我们会不会因为对方看起来蛮有自信的，所以就觉得对方好像蛮厉害的？但是当对方看起来没什么自信的时候，我们反而更不容易去相信对方。第2个自信心的陷阱是我们会高估自己的能力。你知道大巨蛋在民国95年10月3号
号正式签约时提出的工程预算是78亿元，但是后面追加营建成本跟建筑材料又多了88亿元的开销，翻了不止1倍。这还不是最夸张的，在2015年1月，远雄承诺年底会盖好，但是5月就停工了。2016年4月正式开幕，但是到现在都还不能使用。当我们在规划一件事情的时候，我们非常容易产生自信心错觉。最有效的破解方式有2个，第一个是参考他人的意见，因为第三者的看法比较不容易产生自信心的错觉，也可以用不同的角度来切入同一件事情。第2个是寻找类似的经验，如果你要办一场迎新大会，需要多少钱，需要多少人力资源，大约需要多长的筹备期，我们可以上网找已经办过迎新的经验分享，或是问看看前几届有参加迎新的前辈，都能有效的破解我们的自信心错觉。用一句话总结自信心错觉：自信不代表知识，自信还会高估自己。你知道为什么天空是蓝色的吗？因为空气中有很多微尘、冰晶跟水滴。那为什么这些微小的粒子会让天空蓝蓝的？因为蓝电子光的波长比较短。那为什么天空的颜色是波长比较短的光？因为当入射光的波长比碰到的微粒还要大很多时，就会产生散射。散射的强度与波长的4次方成反比，所以波长越短就越容易散射。这种现象又称锐利散射。所有看似理所当然的事情背后都有着非常巨大知识含量，但是自信心错觉会让我们误以为好像都懂了。为了让你深刻的体会到知识带来的错觉，我想邀请你暂停这个影片，画看看10元硬币。你怎么还没暂停？好了，我画给你看。那我们现在要来画10元硬币，希望我不会画太差。蒋介石有戴眼镜吗？我记得有领口，所以可能这里有个领口，这样应该要打领带吧？如果是我要上硬币的话，我应该也会打领带。他脸还蛮长的，这样子，侧脸鼻子可能在这边。书中之所以会讲10元硬币的案例，是因为我们每天都会看到10元硬币，但我们实际上根本画不出来。然后就是梅花嘛，你懂的。我好紧张哦。这个是10元硬币。中华民国是从右边开始写，旁边也没有梅花，就算有领口，但是没有领带，也不是朝正面，错6个。如果你觉得自己了解了某件事情，但是担心是不是知识错觉在作祟，你可以用我刚刚的5岁的好奇小孩技巧来验证自己够不够了解一件事情。我跟你说，因为我的 YouTube 还没有盈利，所以为了活口，我在我自己家的早餐店打工。然后上次有个员工说汉堡要烤久一点会比较好吃，因为会比较香，这是一个真实案例。当时我已经看完这本书了，我就第一直觉我就想到知识错觉。那个时候我就凑过去问那个员工，为什么汉堡烤久一点会比较香啊？那个员工跟我说，因为汉堡皮上面的芝麻会烤比较久，会比较香。我就会比较香哦。那为什么芝麻烤久一点会比较香啊？然后员工又说，烤久一点才会烤到芝麻，就会比较香。这个时候我就没有继续问下去了。就你可能也听得出来，这就是知识错觉的作祟。芝麻在烘烤的过程中，跟坚果一样，会在高温下释放油脂。如果你有烤过芝麻或坚果，就会知道烤盘上会一点点油油的那个字。所以下次当你觉得自己好像懂了什么东西之后，你可以透过一直问自己为什么，来判断自己有没有掉入知识陷阱的错觉。好，那就来用一句话来总结知识错觉。多的是你不知道的事。你知道为什么冰淇淋卖很好的时候，溺水的人会变多吗？反过来也成立，冰淇淋没什么人买的时候，溺水的人就变少了。是不是因为吃冰淇淋的人更容易溺水，所以奶奶才说冰要少吃一点？真正的原因是因为天气太热。你会发现我们的大脑更愿意去相信因果，而非相信巧合。这本书里面有一个很搞笑的故事，有一个居民看到有一个熊出现在都市里面，然后城市就组织了一个防熊巡逻队，然后就准备很多东西来确保熊不会伤害到居民。这只熊影都没有，防熊巡逻队想必灵验的跟魔法一样啊！这个推理听起来好像没错。谢啦，宝贝。照你的逻辑，我也可以说这块石头能防止老虎靠近。哦，要怎么发挥作用？没有作用，就只是一块蠢石头。但是我没有看见老虎在附近呀，你有看见吗？花枝，我要跟你买你的石头。总而言之，你可以听出来，老虎没有出现在他们附近，跟那颗石头一点关系都没有。但是事情发生的先后顺序，让河马误以为这之间有着因果的关系。因为没有防虎石，所以没有老虎。不知道有没有让你想到生活中的一些防虎石啊？让我们用一句话总结因果错觉：当我们下次遇到因果的事件时，不妨先想想看，这个有没有可能是巧合，或是独立事件？嘿。
你有听过之前超级红的莫扎特效应吗？或是之前迪士尼出的迪士尼宝宝爱因斯坦系列，说莫扎特的作品跟脑波很像，可以刺激学习的能力，可以让人变得更聪明。书中针对这个现象有非常严谨的实验跟结论，有兴趣你可以再去看看，我不想被急。不过类似的情况也有像打游戏可以训练反应能力，或者下棋可以变得更聪明，甚至有一些公司专门设计游戏来训练我们的大脑。我们对大脑的潜能有着太多的幻想，如果你真的想要提升你的反应能力，或许运动会比游戏还要来得更有效率。如果你真的想要变聪明，或许读书会比下棋还要来得更直接一些。所以总结潜能错觉，当你下次看到一条捷径时，请先留意这个捷径能不能通到你想去的地方。好，不知道以上的6种错觉有没有让你大脑风暴？不过这本书的6种错觉有非常多细节是我没有提及的，所以有兴趣的朋友来留言一起抽这本书，没有抽中再来买一本吧。最后，我拍了一个小短片，我要你在留言区打下：第一个，你看见了哪些日常错觉？第二个，为什么主角会产生这些错觉？第三个，要如何避免这些错觉的发生？我保证，在留言的过程中，你会对这6个日常错觉超级加深印象，在以后的生活中，你会更容易发现别人看不见的大猩猩。不是，怎么上礼拜吃饭你不在？白痴哦，你不是坐我斜对面？对啊，我不来吃你一块炸猪排。好啦，我现在传给你。